台湾拍拍照，了解台湾的文明甲文化历上高。大家好，我是渔夫啊。咱来继续搁伫这个平湖，搁咧热踅的啦吼。那么伫顶礼拜咧，我有讲要来介绍着平湖诶，这个通梁古榕，一个榕树啦吼。啊，咱知影榕树哦，伊都有这气根，啊，就是愈生就愈多，愈多，啊，愈多即嘛愈来愈大丛，愈来胃就愈来愈大嘛吼。这到我吼。有一阵呢，我伫咧大安公园台北啊，那么看到一个导览咧讲啊，伊就指着吼，指着一个迄个竹圃啊，竹坡啦，还讲啊，像我这是来各位我问你，啊，遮尔啊多诶，这个竹啊吼，啊，这是总共几支啊？哇，大家就伫遐认真算啊，1、2、3、4、5、6安尼算，结果尾来总共吼，啊就一支啊，答案是一支，是无毋对，就是伊这个吼。伊这竹啊吼，伊生吼，你下边个折顺出来嘛吼，啊竹啊老长诶，伊就头沉落来，啊沉落来吼，迄落水就当落啊，互下边互迄折顺食。啊，所以呢，伊这吼算讲安心相传，代代相传啊。这竹坡若是吼开花啊，开迄个白花安尼开出来啊，有人讲迄就是迄个所在诶风水歹啊，爱准备啊要搬厝啊，吼要搬厝，所以不紧搬出去，吼，对不对啊？这是有人讲法啦，吼。啊，我是无太相信这啦。啊，不过呢，咱这个通梁的这古榕是听讲是伫明朝这永历27年就是1673年的时阵啦。迄个时阵呢发现有这个有这船吼，就沉没，这商船沉没。沉没呢，伊顶管讲有栽迄个榕树的这树苗，有栽的榕树的树苗。啊，这么迄个树苗从飘到这个通梁这个所在来，迄个所在吼，就开始一直生啦吼，生到尾讲伊气根有98条，是古早时代迄种叫做白榕啦，古白榕啦。平湖县这个白沙乡这个通梁村保安宫头前迄个广场哇，真有名因为你为这个通梁古榕这个所在搁过去就是迄个平湖。跨海大桥内底呢摆是迄个空腹王爷，伊即马呢有甲伊设计一个棚架，互伊一直生，伊即马一直生呢，伊有660几平方公尺就对啦。这榕树会当抵抗着这个平湖这东北季风那无简单呢。附近呢，阁有迄个天人莒风车遐真侪迄个风景真好，所以。我咧想啦，会当列入联合国的世界遗产啊！来，咱先来看这通梁古榕。这是平湖县白沙乡的通梁古榕。伫这所在有一个保安宫，保安宫头前的榕树，听讲拢有数百年的历史了。伊这榕树会当用到伊的气根向四方来扩展，会当到到660外平方公尺的大。这丛听讲就是上盖早的一丛。对，从这一棵就是树头。讲起来，伫平湖会当挡会牢东北季风生遮大片，安尼就咱看出伊的生命力啦。咱这台湾若是迄榕树较大丛的大概就安尼甲用一个红色的巾甲包起来就这大树公怎么样摆伫台南有某一个所在真心色啦来，咱先来看这张图，这是英商德记洋行伫这日本时代本地洋行拢是集中伫这个台南这个安平的所在。当然伊就买卖沙水这物件嘛，但是慢慢呢，这洋行拢去日本政府甲伊赶出去啦所以呢，佫有另外就是讲，这洋行甲着这个这个交商就是讲咱咧讲的。这以前清国的时代这算讲比如讲咧做茶就茶叶的茶叶工会就算高啦，高商就对啦咱就讲高官的高但是呢，伊是另外一个写法甲迄个无共款。那么这个洋行
伊本身就有一个仓库，啊，这仓库伫遮，啊，伫边仔呢，啊，因为后来呢，这央行这所在啊，拢交互这台盐，吼，战后的时阵，那么台盐嘛，啊，因为呢，啊尾啊啊无啥物盐通生产啊啥货吼，所以这种仓库拢总无用去，无用去啊，啊，拢囥在遐荒废去，啊，即么荒废去啊，内底吼开始也迄榕树啊，就伫遐生，吼啊生甲吼哇拢死啊就对啊，啊伊就开始就规个拢安尼算讲有啦，亲像个通梁古龙安尼几啊丛安尼吼，啊你也捌去过吴哥窟啊，伊迄种遐古厝，遐石头厝啊，伊迄嘛是迄内底规个拢是迄种即种榕树安尼盘踞安尼啊。即个偏偏含这吴哥窟佫足成，啊，咱若要去吴哥窟爱开钱啊，吼，开钱去看，坐飞机去看，啊，这毋免啊。啊，迄个时阵，这个市长啊，柯建才啊，伊为着要甲这个安平啊开发着这个公共的这个价值，所以伊就开始来想讲，这古迹啊，老厝要安怎呢？甲伊整理起来。啊，尾仔呢，总然这个边仔其实是一个朱九云的故居，啊，这个朱九云是啥物？朱九云呢，伊是一个书法家，啊，伊以前呢，因为伫台盐，伊是做一个真算袂衰的官就对哇，所以遮伊有一个宿舍，啊，即马用着这朱九云的宿舍，跟着这个德记洋行，跟着这个仓库，这三个总甲整合起来，啊，即马开始即马来到遮时就买一个票，啊，这三间拢会使看，啊，这个呢内底有介绍着迄个时阵洋行大概是拢咧做啥物代志，啊，那么。真侪人啊，这看来到遮的时阵，内底啊，这古山咧盘旋吼，啊，即摆内底个做迄个支架，啊，互你会当爬来爬去，爬悬爬低，吼，啊，就足侪人，足侪少年啊人走来遮，啊来遮创啥呢？吼，啊，就来遮翕相啦，吼，啊，翕水安尼啦，吼，啊，所以慢慢呢，这个煞穿起来啦，台南书屋总穿起来，你敢知？吼。啊，这安平书屋呢，伊即马穿起来了后啊，过去以前啊，有人就论讲啊，无这怪，哎呀，拆起来起大楼啦吼，这种开发性的吼，无一定较好。哦，啊，你看，这用改做做是一个观光的景点，结果呢，足侪人拢爱去看，这真到啦啊，这样展现台南的软实力嘛，敢毋是安尼？后来啊，咱呢这整个所在已经开发起来，即马你若去到安平，到台南安平，伊主要看这。咱去一个所在，一定是到处走走，到处吃嘛，是毋是安尼？所以呢，伊即马这三个用起来，佮配合着这安平的老街啊，到这个周末时阵啊，这安平安尼去人吼，安尼扣就对啊。后来咱入来看卖这间安平树屋。目前这个所在是台南的安平树屋。书伫清国时代，伊是英商德记洋行的仓库。2004年，台南市长柯建才将着德记洋行、朱九云故居、甲着书屋三个合作伙变作是一个园区。进入日本时代时阵，德记洋行的建筑交予大日本盐业株式会社使用。战后变做是台盐的管理。过来，因为无咧使用，所以就互伊荒废，啊，所变做榕树死甲四界拢是。啊，这榕树生甲亲像柬埔寨的吴哥窟。本来是要甲伊拆掉，重新请财团来开发。好啊，在互市长甲伊拖倒转来。
佮做了真侪铁栈桥，互少年人会当伫即个所在爬悬爬低。即马若是到了假日的时阵，人安尼考。换一款无共款的经济思维，所以伊做出来即种软实力，电脑比开发较好吧。行到上后壁，原来阁有咖啡通啉哦。我谈到讲到即个大安公园吼，即都市，比如讲纽约有中央公园，台北有大安公园，即大安公园，即个公园就是变做是一个都市的即个戏啦。废葬的地方啦，吼！毋是即个敢若台北有尔呢，咱嘉义嘛有啊，嘉义足早就有哦。1908年有一个树木园，咱先休困者，等下带大家来去看。台湾拍拍照，了解台湾的文化甲文明。李上敖，大家好，我是渔夫。咱即马吼咧讲到即个平湖通梁古榕，讲的呢，讲到即个台南的安平树屋吼，即个榕树一堆安尼，佮讲到即个都市，若是有一个食物园，还是一个拢种树的公园，安尼吼，即个都市呢真健康嘛，有咧废葬嘛吼。所以种树是真重要。那么咱来讲到即个嘉义的时阵我有曾经提过讲嘉义的树木园伊呢是伫1908年日本时代所创立的。那么迄个时阵是属于即日本的殖产局，因咧实验即种橡胶的所在。那么1910年呢，伊才改做是即林业的试验所。所以你看，伊遮种啊真侪树内底其实呢，伊个橡胶树嘛拢足多。以后呢，才变做是即个林业试验场的嘉义之场。那么三人馆呢，归台湾总督府中央研究所咧管。迄中央研究所是伫对，就是伫即马即教育部，甲教育部后壁遐个政府机关遐大楼迄个范围就对啦吼。那么1921年也是大正10年的时阵就开始讲橡胶呢实验就无啦吼，但是呢，伊迄内底佫有迄种巴西橡胶啦、印度紫檀啦、黑板树啦即种10几种就对啦吼。所以伊即摆目前呢，伫即个区内底佫有迄种树是62棵175种这就是嘉义市民的废葬，咱做来甲看者。嘉义树木园，伊个叫做是嘉义食物园，或者是山顶食物园。你一定想袂到，一个小小的嘉义市，竟然有一个都会森林公园。伊的位置是伫嘉义市东区嘉义公园的东北面，面积大约是8.6公顷，创立伫1908年。伊即马是嘉义市民足重要的休闲绿地，但是嘛是主流北景之一。日本时代，才是咧种树种一寡巴西橡胶、印度紫檀、黑板树等等10几种的树木咧做试验。即马内底一定种有树木62棵，175种，其中大叶桃花心木、肯氏南洋杉、黑板树甲巴西橡胶树，拢种真大片。这底是生态水池区，暗公鸟。
真侪树木拢是为日本时代到到即卖的100年的老树。这就是做股票。真侪嘉义市民拢走来这内底散步，吸收芬多精。想要到嘉义市，阁有这个世外桃源哦，真幸福。是啊，真正真幸福。那么今年这个朋友呢，县政府就办了一个做澎湖故事宴啦。就咧讲澎湖所谓即个美食啦，就请着我去讲菜就对啦。我去讲菜我当然我毋是咧讲好食歹食，我特定就甲佢讲，我是咧讲饮食文化后壁的故事。那么去到遐安尼看伊个菜单开出来好足特殊。敢若蒸菜就有啥物咧白馍花生，白馍花生就是讲迄个白馍，伊有一层白色嘅馍啦，即种土豆。所以呢，伊个第一道菜第一道咱讲4色盘、5色盘伊就有迄个凉拌猪螺，猪肋嘛，佫有清蒸丁香，这丁香鱼这个澎湖人讲做臭肉，但是丁香鱼是愈细食愈贵愈大只愈无值钱啦。佫有种海鲢生鱼片，我讲正过咧讲前菜海鲢即马拢是向往的养殖的澎湖的这个海上遐。佫呢，佫有沙粒冰卷，冰卷就是用迄小羹嘛，这澎湖咱就知影小羹真多大家拢暗时的时阵去夜钓小卷啦。所以呢，佫有冰镇河豚皮，河豚台语就做刺龟嘛，刺龟。这河豚遐是无毒的，当然你若食河豚无注意迷走神经食有毒的迷走神经就很倒去但是这拢无毒的。佫个呢，伊有这个伊就佫有迄个炸明虾，伫澎湖即个明虾那是拢是真好的即个当地材料啦。再来佫有即个叫做石老福袋石老福袋酒烙酒烙即澎湖话我有当时真侪话迄个甲咱发音拢无共款所以伊内底比如讲澎湖的即个高丽菜我有讲过，高丽菜遮尔大粒遮尔大粒，佫有迄比赛的高丽菜王即种的比如讲迄小羹小羹你即摆夜钓甲钓起来，钓起来就足侪人就走去呢因为真侪人就走去遐用迄种冰镇安尼落去食足好诶安尼啦。因内底啦，毋若遮个物件啦，比如讲咱咧讲着伊诶鳝鱼，伊鳝鱼就是迄种玳瑁石斑嘛。玳瑁石斑澎湖要讲遮个故事讲袂完，要安怎掠着玳瑁石斑？有人讲用，比如讲照海，照海从啥暗时即嘛用顶手电筒照落看到迄石斑你爱家己签伊甲签落，是看到啥物其他鱼甲签落安尼。佫有迄种足侪项的这种做法就对啊。所以呢，因即马伫即个澎湖，其实你若去到遐敢若迄个甲因古早像因咧古早，比如牵鼓即种做伙来甲因算看卖迄个拢足深色的所以澎湖实在是一个真好所在。这故事要讲啥呢？来，我一定专程呢，一面讲一面甲翕倒转来今仔伫这个所在要举办一场澎湖故事宴，这是要利用澎湖在地食材，请着大师来甲伊做出高级的料理。这场盛会拍摄小弟就是说菜人。总共开了30道，馆长嘛来到现场致辞甲颁奖。上菜第一道叫做鹏程好食前扇，伊是绿色的冷盘，内底用着澎湖的土豆、猪肋、丁香、海鲢、小羹甲刺龟。煮这个螺鳗，因为呢螺鳗它比较清爽所以呢配上这个炸的这个明虾，还有这个佐料呢，这个叫做鲜花卡兹炸明虾。
米虾是澎湖真有名一种虾啊。这个是酸菜石老福袋，酸菜是用高丽菜做的，澎湖的高丽菜比篮球更大粒。和风南瓜海鲜丸，澎湖的金龟比人较甜，所以金龟炒米粉真出名。泡椒酸瓜龙虎斑，林大石斑甲一老虎斑交配出来叫做龙虎斑。日晒白花菜干海藻10颗浓汤，紫菜花枝亮凤翼。紫菜是澎湖过年时阵的乌金，十具荷叶糯米鸡，这句是澎湖人咧讲的一种大型的江鱼。比较好，比较好吧？应该再把它打开，比较好吧呀。我们怎么样让这些不好的食材全部都混在一起，甚至可以发挥我那种结构对不对？好，然后我觉得魏主厨他要传递的一个概念哦，我觉得其实他的东西有一个特色，叫做细水长流。因为大师利用着10粒的澎湖菜龟，甲着差不多等等来做是一道的甜点，叫做岛屿风海藻吻鱼乳酪松糕。澎湖因为空气中的咸分重，所以若是种根茎瓜果，拢真好食。今日的3位大厨是潘门人、魏少普，甲着于永泉。这位是椰汁仙人掌糕，仙人掌是澎湖的红苹果。好，今仔食了足澎湃。咱都伫内底讲，即个澎湖菜龟10粒，就10个做啦，有马上就有即个朋友甲我讲哦，阮澎湖人无咧讲菜龟哦，拢讲澎湖丝瓜，无毋对啊，澎湖丝瓜、澎湖丝瓜啦，那么咱有讲到迄个金龟特别甜就是因为伊个空气的问题嘛，伊个海风啦，甲反正伊个咸味较重啦，这金龟这植物瓜果类的，用分泌较侪甜的物件出来，就是安尼。你甲看，其实这故事也真有意思。以前这阿扁咧做总统的时阵伊即摆咧国宴伊即摆比如讲伊台南办，台南办咧先就甲5星级的大厨带落去，带落去甲这小吃杀来，因做互迄个算讲这小吃店落去看，每一项拢有，即摆小吃店就捞下了一个这个。国宴级的这种菜单出来，所以你嘛去到台南，你嘛当食到国宴级的，迄嘛是真澎湃这毋单是伫咧台南做尔呢，这嘛有伫迄个什么基隆啦，什么宜兰拢捌做过。OK， 好，安尼咱今仔就讲到这，后一礼拜咱要来带各位来去澎湖掠鱼，我是渔夫，拜拜。